母亲节呀快到了，我的婆婆温迪居然收到了一个自己不认识的儿子送来的礼物。咋回事呢？几个月前，我婆婆大闹加拿大海洋馆，把警察都招来了。是这样的，我婆婆的工作吧是照顾一些就是大脑生长发育有点迟缓、有障碍的病人。这工作我跟你说，其实是高危工种，那整不好让人吐一口、咬一下子、打一电炮，这事儿都发生过。温迪呢本来也可以摸鱼，就大家都活着就好，但是她偏不，天天申请拨款，要带着这帮孩子就是要探索世界。有一天就带着其中这俩小孩去了海洋馆，这海洋馆呢就有一个水边可以跟小海豹互动的地方，然后旁边啊就有对小夫妻来了就开始拍照，就自拍跟那海豹。他家的小孩就搁旁边那隔水的小矮墙上坐着，让这些夫妻给忘了。那海豹呢就从后边过来，就也挺顽皮，咔嚓就把孩子帽子给薅下去了，孩子也栽水里头去了。幸亏温迪啊手疾眼快，咔给孩子薅回来。孩子薅回来，小两口都没发现到底咋的了，给温迪气的坚决拒绝把孩子归还，就严重怀疑他俩是就拐来的孩子。最后保安经核实说，这就是亲爹妈。此案这父母啊不涉及绑架，只是单纯的心大，单纯的心大。温迪女士，请你放手吧，毕竟人家海豹都放，海豹都放。这事儿就暂时结束了。没有想到几个月之后，那俩小两口居然带着孩子找到了温迪家。小两口说，就回家想想这事儿挺后怕的，想真心感谢你。这样温迪，你现在就说你喜欢啥，我们应该怎么谢谢你，因为毕竟生命是最昂贵的。温迪寻思说，就真的想让我说我急需的呗。小两口说，那真的呀。温迪说，我十分想再去中国，来回机票6000刀。小两口寻思说，要不然咱把孩子给海豹送回去吧，生命也没有那么昂贵，也没有那么昂贵。后来呢，温迪还是收到了他们一家人寄来的礼物，这礼物送的绝了。温迪拆的时候看那个形状还有点失望，因为看形状是一本书。他说，我现在看书又不挣钱，没文化也不是一天两天的，你给我书干啥？结果一打开是一本 coupon book， 就是一本优惠券宝典。哎，一打开没有知识，每一页都是优惠券，从超市买菜到景区门票，从加油停车到花椒大料，什么买3赠2，满20减3块，琳琅满目。翻开了这本书的温迪，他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开卷必有益，书中有黄金，读书是可以赚钱的。翻完只有80页，让温迪更明白了一个道理，什么叫书到用时方恨少，书到用时方恨少。那说到这儿，你说温迪为什么对别人咋做父母这个事儿有点强迫症呢？其实就是因为当年他当单身妈妈的时候，身边没有一个靠谱的人能帮他一把，都不靠谱。一会儿我给你举个例子你就明白了，大胖媳妇能活到今天就是人间奇迹。那你说这个温迪收到优惠券宝典这个事儿，其实还挺温馨的。母亲节，一个母亲收到了一个素未相识的孩子的礼物，就是因为她原始的母性，她的善良。我其实呢也给我的婆婆温迪还有我妈都准备了礼物，这个兰蔻面霜，春天来了需要滋润，它滋润又不油腻，好吸收。同时我也收到了我的兰蔻礼盒，你看这眼霜、面霜还有精华水都有。虽然这是我反复暗示大胖媳妇她才领悟到的，但是看在她活下来的费劲的份上，就这么地吧。谢谢。回到故事中，那么为什么说大胖媳妇能活下来都是人间奇迹呢？温迪当年单身妈妈的时候，带着大胖媳妇，同时她得打工，打工时候呢就得把儿子放在他妈那，让他妈帮看一下。温迪的妈妈呢贼不靠谱。有一次温迪打完工下班来他妈家接孩子，发现家里没人，出去一找发现大胖媳妇在门口一个巨大的卡车底下玩呢，那卡车只要一开动足。还有一次又下班来他妈家接孩子，又没人，发生啥了呢？原来呀，温迪的妹妹和她的对象干起来了。温迪妹妹这个对象呢又是一个情绪极其暴躁的黑社会。温迪他妈呢带着3岁的大胖媳妇就去他家拉架去，温迪赶紧开车过去，一到那儿那个场景啊，他妹妹和他那个黑社会的对象都喝多了，满地都是破酒瓶子、烟头子。他妹妹手里一把刀，他妹夫手里一个大猎枪，一大枪直接怼脑门子上，俩人搁这对峙呢。然后温迪的妈妈呢就坐在沙发上抽根小烟。哎呀，你们这群疯狂的人，让我拿你们怎么办？大胖媳妇3岁半，站在他小姨旁边，对面半米就是他拿着大猎枪神志不清的小姨夫。大胖媳妇手里还捡了一个地上的烟头，啥也不懂，哈喇啷叽搁那 Uncle Michael， 你不崩我呀，你不崩我呀。就这种事儿啊，我听温迪讲老多了，所以你们今天看到的大胖媳妇有时候不太灵光，你们也就理解了。然后你们有时候看到温迪就是母性泛滥，啥事都管，强迫症也就理解了。总之吧，当妈不易，提前祝天下所有的母亲们节日快乐。哎，你说有个事儿，你们说意不意外？就这次我大胖媳妇和孩子回来，我婆婆居然给我的父母备了一份厚礼。了解我的朋友都知道我婆婆的性格，就人儿不错，但是特别抠。就曾经我的婆婆啊，就因为喜欢参加婚礼，喜欢搂席，但是不喜欢送礼，觉得太贵。赶上有一次圣诞节，商场土司机打半价，我婆婆直接买了半打，就土司机烤面包片那种的，合人民币150块钱，我婆婆买了半打，全在仓库放着。之后那10年特别热衷于参加婚礼，好送出他这个廉价土司机。哎妈，那土司机才有劲呢！那面包片如果要是薄点的话，好，头5秒还是烤吐司，到第6秒就是烧冥币啊，直接就冒烟了，就灰飞烟灭了。就都说就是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我婆婆上坟的时候还给人烧纸。加拿大本来结婚率就低，就那几年没人敢结婚都。
但这次他们回来，我婆婆说我准备了一个礼物，就托你家这个大胖信哥给你父母带回去，跟我视频说，我听说了，你们中国是这个礼仪之邦，讲究这个礼尚往来。这次我儿子去呢，我也带点东西，就是聊表心意吧。但是呢，不想给你父母造成什么压力。我一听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得是多大礼呀！给我父母造成压力，他该不会是给我妈运回来一辆车吧？然后我婆婆就掏出了她的礼物，一个加拿大印第安土著吉祥物，这么大点儿，脑袋大脖子粗，一看还 made in 义乌，$12还因为有瑕疵打了7折，合人民币不到50块钱。我婆婆还给我解释呢，就在印第安文化中，这个东西可以驱逐噩梦。怎么样，你的妈妈会做噩梦吗？我说我的妈妈会做了你 ，You are my mother's 大噩梦。然后我就赶紧偷摸跟我大胖媳妇说，我说这东西你就别往回拿了，你就随便找个借口，你就说礼物太贵，路上被摸了，东西太沉，影响飞机颠簸了，文物涉嫌玛雅遗址被海关稽查收割了。他啥也不拿吧，你好歹还可以怪成文化差异。他拿这个来，那就是破坏双边关系，破坏双边关系。我婆婆说我还没完事呢，我还有一份大礼，这次居然破天荒的给我老公一份家产，一个吹风机，出土于2003年。他说这是他20年前攒钱买的最好的吹风机，自己用一个，就另外一个到现在没舍得用嘛，就今天儿子要走了，决定把它过继给他。然后跟我说，你放心，我已经跟我2个女儿打好招呼了，今天我这拍板这个事儿就这么办了，就是以免将来卷入没有必要的遗产之争。我寻思这玩意儿有必要争吗？20年前的吹风机吹什么风啊？复古风啊，复古风啊！我说温迪啊，你儿子头发搁哪呢？你给他送吹风机呀？就巧妇难为无毛之炊呀。然后我才知道，我的婆婆温迪以前是个 Tony， 以前是温哥华美容美发界小鼻祖。她说她为什么这么在意呢？她说你们亚洲人就太幸运了，你们不懂，他们的头发太软太细了，而且他们很多头发还少，像我公公我老公这种的，你给他们吹头发那属于高技术工种，你得在一片地中海中央硬吹出来一片海市蜃楼。你劲儿小吧，这海市蜃楼你吹不出来，你劲儿使大了，剩25根你就给吹掉了，吹毛求疵的整的。我说那也大可不必从加拿大带吹风机回来，就你这点需求，来分分分钟给你满足。普通吹风机2到3万转，来分11万，时间缩短好几倍。无刷马达放在那手柄里头，劲儿贼大，就我这头发1分钟基本就吹干。但我估计以我老公那个发量，就这吹风机瞅他一眼，他头就干了。哎，我老早就刷过莱芬的那个创始人，一个秃顶讲吹风机，给我逗稀了。这不相当于小矮人教白雪公主怎么长个，蒲公英教你脱发怎么攻克，外国人教咱们怎么驾驭蹲厕吗？没有用。后来我一想，不对呀，就他才知道痛点呢。人怕出名，猪怕壮，谢顶吹头真怕烫。所以莱芬有芯片黑科技控温，还可以多档位调节，完全不用担心家里有小孩烫着孩子娇嫩的小皮肤，而且声音贼小。虽然他送我妈这一个50块钱的小摆件，但是人家我妈妈还是有格局的。我妈说，等如果他将来来了，咱给他装几个走，咱不差事儿。而且他那2000多，咱那是500多，怎么说呢？让他别有压力了。哎，你们绝对不能想象我加拿大的公公婆婆是怎么包饺子的。我婆婆终于办了签证，要来中国看孩子了，人还未到，硝烟四起。现在我妈跟我婆婆这俩老太太，因为争孩子是跟姥姥好还是奶奶好，较上劲了。结果第一局饺子，我婆婆就败了。早达以前跟她奶非常好，因为啥呢？就比如说去年过中国春节的时候，早达在加拿大过的，她奶奶温迪也挺善良个人，就是怕孩子嫌我，除夕夜张罗全家包饺子，学了1个礼拜，最后除夕夜6个人4个小时。包了9个饺子，还碎了仨。哎，你们都不能想象问题出在了哪儿。就这个饺子包的，他们不分工。就我婆婆依次摆好了馅儿，放馅儿的盆、面团、擀面的板、包饺子的板。就第一个人先步入生产线，蒯一勺馅儿，然后揪一坨面，然后再往下走擀剂子，再往下走擀面皮儿，然后包。这时候第2个人上，再从馅儿开始走。9坨面往下走，第1个人包完之后，再回到生产线的初始馅儿区，再从0开始。我说，哎呀，我问你呀，包饺子需要流水线。他说，对呀，我们就是流水线呢。我说流错了，流的是饺子，不是人，不是人。但在中国他老完胜了。除夕那天下午4点，早达开始焦虑。妈妈，我已经等了1年的饺子了，现在还不开始包，午夜怎么能吃上呢？我说你急啥？你老搓澡呢？晚上10时许，亥时1刻左右吧。我妈、我2姨、我老姨接头了。那你们也能想象，这不是夸张啊！不到2小时，200多个饺子下线了。早达看着他们包饺子，跟他奶视频。奶奶，他们双手嗖嗖，不知啥是对手。我2姨姥平均每3分钟给我姥扔过来30张皮儿，这是不是才是流水线该有的样子？他们不光是快，奶奶，最叹为观止的是，对他们来说，包饺子只是捎带手，八卦才是正事儿。就这3位女性凑到一起哈，您那话咋说了？就擀饺子皮儿分秒之间，无数人以身败名裂。怎么说呢？就我姥只要一包饺子，铁岭至少3家要离婚，至少3家要离婚。
包饺子这趴输了，包红包更输。温迪有多抠，你们知道？他本来不想包红包，为了争宠，经历了10天痛苦的心理较量，居然走入了加拿大某 ATM， 取出了$100，2张纸放进了红包里。我妈心眼子太多了，你跟我嘚瑟你家园面值大，我就让你栽在面值大。我妈给孩子发了600张5块钱，外加一兜子硬币，掷地有声啊，让早达摆那5块钱铺了一个客厅。我婆婆跟早达视频问，奶奶准备了100刀，你姥给了多少钱呢？早达说不清，就是满地是钱，过堂风一吹，钱都满天飞。我给我妈的时候都得用车拉。为了让孩子学习，温迪也很辛苦啊，他生怕这个孙子孙女都淡忘了或者不接受西方文化。孩子才6岁，买了一堆名著，天天跟孩子屁股后追讲悲惨世界。我妈就不一样，直接斥资购入学而思学习机。应该没有妈妈不知道学而思吧？就教育20年了，孩子爱不爱学习跟老师有很大关系。这里头有1000万分钟的好课程，都是学而思里原先 top 级的好老师给上的。我也不用担心他生了早达那双大眼睛，不反光不刺眼，就跟看纸质的书一样。哎呀，反正就是头学良药锥刺股，孩子老愁学海苦，学海无涯靠师资，一边学来一边思。最后就是教育孩子孝顺这个事儿，温迪败在哪儿了呢？他认为跟孩子说这些都太早，殊不知我妈早就下手了。我妈给拿铁买了辆车，这个车印的是玛莎拉蒂，唱的是民族精华，不光教会了拿铁爸爸的爸爸叫什么，还反复朗读《三字经》等古典，演绎着家国，教出了孝道。拿铁可能现在说你好再见还没说全，但如果你问他百善，教我一些，这场战争还没打起来呢，家方已经输了。